在瘟疫来临时，第一个挺身而出的永远是伟大的医护人员。人类的赞歌是勇敢的赞歌。而今天小雪带来的日本电影《感染列岛》讲的就是这样一个故事。影片开始在菲律宾的小岛上爆发了流感，医护人员临危受命来到小岛进行治疗，但是他们没有想到的是，这种流感病毒已经开始在其他地区传播了。3个月后的日本，医生都在医院中各自忙碌着。这一天，松冈医生接到了一名患者，简单诊断后，他认为是轻微流感，没什么大碍。此时新闻报道，日本某个养鸡场爆发了禽流感。恰逢新年，发烧男再次被送到医院，可这时的他已经是病入膏肓，不仅剧烈咳嗽，而且七窍流血，他的妻子也被他感染了。发烧男最终还是不治身亡，这让医院如临大敌。此时医院内也出现感染了，这种病毒已经开始在日本其他地区出现，民众却没有收到疫情消息，传染源的矛头纷纷指向了禽流感。而爆发禽流感的养鸡场厂长也受到了记者的围追堵截，他的女儿也在学校当中受到了校园暴力。此时医院中大批受感染的患者涌入医院，医疗压力逐渐增大。世卫组织成员小林被紧急派往支援。小林和松冈大学时曾是情侣，但二人志向不同，毕业后就分道扬镳了。老情人再次相遇，却没有想象中那般浪漫。小林做事雷厉风行，他马上将这所医院的一部分改为隔离医院，并且对重症患者优先治疗。安藤医生的死去让松冈悔恨不已，他觉得如果一开始对发烧男仔细诊断，事情就不会演变成今天这个地步。可是越来越多的患者却没时间让他后悔，他们去养鸡场调查，期望可以得到什么线索，却发现了一个可疑人物。眼前这个胖子是病毒研究学者，他递给松冈一张名片，希望松冈找到病原体后可以交给他。患者像海浪一样袭来，医疗资源不堪重负，许多医护人员看着患者一个个死去，自己却无能为力，精神濒临崩溃。松冈也陷入了迷茫，而倔强的小林却让他振作起来。他在会上恳请大家助他一臂之力，被小林的意志感动，众人响应他的号召，组成了一批敢死队。情况愈演愈烈，感染范围已经扩散到全国。日本政府只好下令封锁各区，民众人心惶惶，他们纷纷想逃出去，有些人甚至冲卡逃走，没有逃离的人开始抢夺物资，社会一片混乱。养鸡场场主十分懊悔，上吊自杀，以死谢罪。政府报告会上说，这种传染病并不是新型流感，而是一种未知的新型病毒，并且和非典一样，可以在空气中传播。厂长女儿听此消息，精神崩溃，她大骂众人是杀人凶手。这时的日本政治已经濒临停摆，交通瘫痪，犯罪频发，医疗系统也面临崩坏。发烧男的妻子却在这时离开了医院。松冈二人在他家中找到了他，他绝望地缓缓道来。他的父亲曾在新年时来看过他们，父亲在东南亚的小国亚范当医生，来看望他们的时候已经感染，正是他把病毒带到了日本。但是此时他的父亲已经回到亚范，不知所踪。得到了线索，找到病发源头刻不容缓。松冈和一个教授来到亚范，他们找到了医生的诊所，但这里已经荒废了一段时间了。但是松冈还是在医生的电脑当中发现了一条患者记录，曾经接诊了一个患流感的女孩。女孩说，相似的病正在她的小岛上流行。松冈他们四处打探，终于得知了小岛所在地，但是领队黑哥却要等候世卫组织的指示，不允许私自上岛。他们和领队不欢而散了，决定自己先去岛上调查。送他们的渔夫开到半路就不敢前进了。松冈和教授上了岛，岛上一片死寂。他们走进一间居民，刚打开屋门，大群的蝙蝠就飞了出来，里面还有一具不知死了多久的尸体。松冈来到一座加工厂，眼前的景象让他震惊，无数患者像僵尸一样向他扑来。松冈向外逃窜，
却发现一个奄奄一息的少年正在救助其他患者。来不及好奇，教授的方向就传来枪响，一个孩子正举着枪想要杀死面前的闯入者。松冈不顾危险，用言语感化了孩子。少年也闻声赶来，少年把医生的笔记交给教授，就倒在地上死去了。世卫组织此时也赶来了，教授决定留在岛上帮助患者。松冈不舍得和他告别，在离开的船上，松冈翻阅着笔记本，事情的来龙去脉终于展现在他的面前。为了养虾，岛上的热带雨林被改成鱼塘，人们为了生火，只好到森林深处砍柴。有人在森林深处被蝙蝠咬伤，感染了病毒，不久病发身亡。而病毒也迅速在岛上传开。日本的养殖企业为了封锁消息，索性放火烧岛。在笔记本最后，弥留之际的医生也很后悔自己把病毒带到了日本。回国之后，松冈将医生的遗物交还给女儿。此时，胖子也在研究所中发现了这场灾难的元凶。岛上的教授也终于将蝙蝠体内的病毒分离出来，但是疫苗最快也要半年之后才能开发出来。此时已经是危急存亡的时候了，政府甚至无法确切统计死亡人数，大批的死者甚至没有地方掩埋，只好摆在露天环境里。发现了病毒，小林功成身退，他依依不舍地告别松冈，可是途中却发现自己也被感染了。但是他装作无事，赶往下一个病区。小林轻伤不下火线，毅然决定照顾病人。随着时间的推进，死亡人数也飞速上升，感染人数超过1000万，死亡人数超过300万。依旧站在前线的小林却错过了最佳治疗机会，终于晕倒在病床前。养鸡场场主的女儿也被感染了。就在松冈对他急救时，他却收到了弥留之际的小林的视频通话。此时的小林已是命悬一线，他决定注射康复患者的血清，殊死一搏。松冈无可奈何，只好担下责任，把康复者血清注射给女孩。奇迹发生了，女孩在接受治疗后，病情居然平稳了。松冈马不停蹄地赶往小林所在的医院，可是小林没有那么幸运，血清最终没有起到作用。临死前的小林看着松冈的脸庞，向他表达了爱意，心满意足地死去了。松冈在路上崩溃大哭，他走到一棵苹果树下，突然想起大学时跟小林初识的那天。课堂上，松冈问小林为什么要成为医生，小林思索了一会儿，这样回答：お姉ちゃん医者になって、医者になって僕みたいな病気の人に。松冈在树下呼喊着小林的名字，但是小林却再也不能给出回应了。半年之后，疫苗完成，疫情被全面反扑，最终感染人数逾近4000万，死亡人数1000多万。小林的方法拯救了无数患者的生命，他的死也不算白费。而松冈则离开了城市，选择回到基层，当一名乡村医生，把小林的精神继续传递给每一名患者。故事就这样结束了。这部11年前的电影总是让小雪跟今年的情况结合起来，因为电影中所发生的一切实在和现实太像了，简直就像是预言一般。在灾难面前站出来的这群白衣天使，他们是父母，是子女，是妻子，同样也是丈夫。但是此时的他们共有一个职责，那就是一个战士。面对危险，即使害怕也绝不退缩。你要问我什么是民族的脊梁，那么就去看看他们在奋战一线的身影吧，因为这胜过千言万语。